根据对手技术特点和身材特点，灵活运用拉杀技术，也是比赛中常用的得分手段。前面呢，我们介绍了拉吊和拉吊突击的战术。那么，这种战术对前后跑动、移动速度和跑动能力强的人，也许不是太适合，因为战术是千变万化的。那么我们根据对手的特点，我们可以在这下面再介绍一种叫做拉杀进攻的战术。那么拉杀战术呢，就是进攻方用高球和杀球这两个技术形成的一种战术。那么这种战术对后场接完高球以后左右下手接球能力差的球员比较有效果。下面我们让我们的球员进行演示。好，开始。高球杀，杀完再拉，还是高球控制，逮到机会进攻，不急，再拉，对，再耐心找机会，再进攻，多次重复使用高杀的技术，再找机会，控制对方，再进攻，再抢瓦，好的，出现破绽。前面这个球呢，就在不断的用高球杀球的技术在控制对方，但在多次回合的较量中，被控方出现了破绽，回了一个质量不太理想的高球时，控制方抓住机会进行进攻。那么他没有应用吊球等技术，只是单纯的应用高球杀球，抓住机会置对方于死地，这种球我们叫高杀进攻的战术。下面让球员再演示一遍。杀球也可以重复高球，重复高球的控制，对了，再一拍把它扯开进攻，机会不好再拉高球，再找机会再拉，好的，斜线再拉，找出机会来了，破绽来，大对角进攻，漂亮。那么在前一个回合的里面呢，控制方就不一定像第一个回合一样一拉一杀一拉一杀，而是根据场上的变化进行重复的拉后场，一个目的就是找到机会，让对方露出破绽，找到机会以后再下手进攻，也许一个进攻置于对方死地，也许再通过一个往前过渡找出一个机会，打一个大斜线的突击，让对方失误。那么这种球我们也是称为拉杀进攻。我们再做一遍，高球杀，抢瓦，还是高球，耐心找机会，再拉一拍找机会，斜线再找机会，杀了，杀了效果不好，没关系，控制着球再杀，抢瓦，好的，再拉，可以再打，杀了，推球，好的，出现机会杀球。在这个回合里面，他们不停地用高杀高杀。那么我要说的，他们在这个练习方法中，抢瓦还可以应用推球来控制，找到机会。那么为什么今天他没有用推球呢？也许考虑到对方的后场能力比较强，对方的个头比较高，控制后场能力比较好，所以他还是用放网让他移动，让他前后场移动，再找进攻，再让他左右放低重心去接球，
找出这种打法。那么我们的朋友们在练习的过程中，可以根据对手的特点啊，技术的特点，身材的特点，采取高杀上网是搓还是勾对角还是推球这种练习方法。那么朋友们在自己的练习中可以完全可以按照我刚才说的去尝试。好的，今天这一课就讲到这儿。